难是发生在我们分局斗六市的辖区哈，有一名70岁的老翁哦，在网路上认识一名女网友，他这个网友假借网路购物的一个名义哦，他的货物哦在卡关哦，所以需要一些资金来运转，啊，请老翁哦到银行去汇款50万给他，这个老翁哦依照他的指示哦到银行汇款，在银行行员哦帮忙提问哦，发现了这个异状哦，哦疑似遭诈骗，通知我们派出所的员警到场。啊，员警到场之后跟行员哦苦劝老翁哦，老翁才相信哦，啊他遭到诈骗了。啊，这种案件哦是属于哦就是网络交友的部分哦来诈骗的一个样态哦，这个部分要呼吁民众哦，啊针对在网络哦不管是交友或是求职的部分哦，都有相当的风险哦。啊，如果相关的异状哦，请务必哦要拨打哦110专线或是165的防诈骗专线哦，来向警方这边来求证哦，以避免哦被诈骗哦造成财务损失。